心脏相关疾病若是突然发作，真有可能会造成生命危险。因此，云林县消防局伫去年就开始推动到医前十二导程心电图增设计划，伫各乡镇的消防车内安装心电图机，并向病人做连线，和医生会当即时做判断，到医就会当马上做治疗。为1989年推动到今，已经帮助超过10位的急性心肌梗塞病患。今日嘛伫消防局做成果发表。向雄青来报告这个好消息。冠成，麻烦你先帮我量一下血压、血氧啊！第一局演示到心脏病发的紧急状况，让人不免开始紧张起来。不过，即摆民众就唔免烦恼。福利馆消防局伫去年开始推动到医前十二导程心电图的装饰，并和病医做连线，和医生会当做即时的判断，一到医就会当马上做治疗。是我们结合整合，包括我们的医疗体系、我们的消防体系，还有我们的这个急救的病人，在到院前之前，我们可以把相关最保密的资讯。可以做一个整合。那目前已经有配备十二导程，有28部，也就云林县每个消防分队的救护车上都有十二导程心电图机，来维护我们民众的生命安全。除了硬体的设置，要完整发挥十二导程心电图的功能，必须要挖靠地方机关、病院以及相关救护人员共同合作，才有法度来达成。加上近阵啊配合卫福部的安心云林病院联防计划，和县内的紧急医疗品质不断的提升。大家知道我们云林有一个很棒的计划，叫安心云林医院联防。我们透过一些绵密的服务网络，透过 ICT， 透过资讯科技，把急救责任医院连起来做这个区域联防的工作。这个已经变成全台湾的典范。透过这个机制，我们可以让病人从他心肌梗塞发生的瞬间，到他把血管打通的时间，缩到越来越短，越来越短。这个到医前十二导程心电图计划，自1989年推广到今，已经帮助超过10位急性心肌梗塞的病患。今日也伫消防局做成果发表，同时也邀请受助者前来现场分享被服务的感想和心得。我想讲，真无紧走动也袂使啊，紧做紧走动啊，甲敲电话叫救护车，救护车来就做心电图嘛，就开始甲病医联络啊，拢无自动着啦，拢伊就直接甲病医吼。在救护车上面，那个救护员也有帮我做那个心电图，所以我一到医院以后，他们就有通知要做那个心导管手术。台大病院副院长马惠明也进一步呼吁，若是心脏有发生痛、气喘袂过的状况，就可能就是心肌梗塞的情形，民众一定要卡119，和专业的人员评估，也当和病院做好准备来进行后续的治疗。记者陈庆华采访报道。